大家好，我是张伟修，英文名字叫 Walter， 大家都叫 Walter。 上面有我的这个Gmail， 我的 Twitter， 叫Google Plus， 然后最底下那个是 Google Plus 上面有一个 Scala 台湾的 Community， 所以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也可以多多加入，我们可以大家一起讨论。那我们今天要讲的是这个 Universal Scala， 这是我们今天的 agenda， 基本上呢。 我们会先从这个什么是 universal 讲起，然后接下来我们会大概做一个比较简单的这个Scala 的介绍，因为也许很多人都对 Scala 不是很熟悉，然后接下来就是对 Scala JS 也是一样一个比较简短的介绍，然后比较好的 tooling 啦 ，type safety 跟 code reuse。 我们今天最主要的是，我们会 show 蛮多的 demo 的哦，所以会看到一些这种会看到蛮多的这个 Scala 的程式。所以首先，什么是 Universal？ 这个 Universal 哦，我为什么会叫 Universal Scala？ 因为前一阵子啊，有一个名词叫做 isomorphic JavaScript 是蛮流行的哦。那当初人家讲这个 isomorphic 的时候呢，我会觉得它这个词是用错地方了。它 isomorphic 的意思就是说，它在 client side 在 server side 都是写这个 JavaScript 啊。那事实上，可是 isomorphic 真正的一个意义啊，我这是从这个 Wikipedia 上面拿下来的。不过这可能有一点难懂。不过这个 morphism 在这里，你就可以把它当做是 function 的话，它其实 isomorphism 或者是 isomorphic 就是你有。 有一个 function 是它有另外一个 function 可以当它的 reverse， 所以这两个 function compose 起来的话，基本上就是一个 identity function。其实这个是 isomorphic 的一个定义哦，所以那时候也有人提出来说，哎，不应该叫做 isomorphic 哦，应该是叫做 universal， 所以我就用这个 universal 来当命名。所以基本上呢，我们今天所要讲的就是我们怎么样子来写这个 Scala both on client and server。 那我们所谓的 client 的话呢，现在所指的 client 基本上就是任何一个东西会跑，能够跑这个 JavaScript 啊。所以在mobile devices 上面，我们可以跑 Scala， 当然也是可以跑 JavaScript， 如果你放在这个mobile device 上面的这个 embedded browser 的话，我们可以跑 Scala 在 embedded devices， 像 Raspberry Pi 啦这些，我们都可以跑 Scala 啊。 以browser 当然可以 ，browser 不管是 web page 也好，或者是browser 的 plugin 也好，我们都可以跑 Scala 跟 Scala 都可以跑 Scala JS。在这个GitHub 它有出了一个 editor 叫做 Adam 那 Adam 它的底层呢，其实就是 GitHub 它叫做 Electron 的一个 framework， 它基本上就是让你用 JavaScript 来写 client side 的 application。 那这个微软那个 Visual Studio Code 前一阵子 Open Source 的那个 Visual Studio Code， 它其实也是用这个Electron 来写的。那同样的，我们也可以用这个Scala JS 来写这个 Electron 的这个 application。所以对于我来讲呢，这个就是 Universal 的意义哦，就是说我能够用相同的语言，用它的很多我觉得比较好的这种。 language 的 construct， 我们可以来写从头到尾哦，从 client side 到 server side 的 application。所以首先我们先大概的介绍一下 Scala。哎，我先问一下在座各位有谁用过 Scala？ 有谁听过 Scala？ 哦，不错，我这是蛮感动的，因为去年我有来这，我没有讲课，只是。 我有 host 一个这个 buff， Birds of Feather 在外面 Scala 的这个 buff， 结果只有我跟另外一个人而已。所以今年是我觉得 Scala 是慢慢的在 pick up 当中。好，这个Scala 最主要是它本身就是一个 JVM based language 哦，然后我觉得这是很重要的一点，因为对于我来讲，或者对于我很多其他的客户来讲，能够 run 在 JVM 上头是一个。 一个最重要的是一个 prerequisite， 所以它是一个 JVM based language， 可是它又能够在我们可以在这个它又可以使用所有这个 Java 的一些 library 一些很好用，我们都非常熟悉的 Java library， 通通都可以使用
它的 interoperability 就是说它能够去 call Java 或者是 Java 倒过来 call 它都没有问题，都非常的顺。所以它本身是一个 object oriented 的 language， 可是它也是所谓的 functional 的 language。我们大家都知道什么是 OO， 所以我们就不讲了哦。那什么是 functional 呢？ functional 的话，其实它我个人觉得就是说，它最主要的就是它强调一种 programming 的概念，就是 pure function 啊。我们什么叫做 pure function 呢？ pure function 就是当我 call 一个 function， 给它一个相同的 parameter 的时候，它永远会 return 给我相同的 result 啊。这就是我们所谓的 referential 的 transparency。它基本上这个 function， 当我给它一个相同的 parameter， 不管多久以后，它给我的 result 都会是一样的啊。那在这 function 里面，它不会去有做任何的 side effect， 它不会去写 IO， 它不会去写 file， 不会去打 web server， 不会去这个发射飞弹啊。所以这个是 pure function。当你有 pure function 的时候呢，我们整个程式啊就比较容易，我们可以去 reason about， 我们比较能够去了解说这程式的来龙去脉是什么。很多时候我们在 debug 的时候，尤其是 Java 的程式，有些时候你会有一个 exception， 有些时候会产生，有些时候不会。一个 pure function 基本上是不会 throw exception 的啊。所以当你所有东西都是 pure function 的时候呢，你的整个程式的逻辑就会很清楚。当然没有错，你一个程式如果你不做任何的 IO， 没有任何的 side effect 的话，那这个程式是没有用的啊，它只是一个电暖炉而已。可是所以这种 functional programming 就是它会把这些 IO 的程式 push 到最外面，它非不得已的时候它才去做它。那 functional programming 我觉得因为有这些好处，所以在写程式的时候，这程式本身可以真的比较干净一些啊。然后再来 functional programming 有一个另外一个比较重大的地方，就是说它比较 prefer 我们所谓的 immutable 的 data structure， immutable 的 variable。 immutable 跟 mutable 有什么不一样？ immutable 就是不能够被改变的啊。在这个Java 里面，我们有一个大家都很熟悉的一个 data structure， 它就是一个 immutable 的 data structure， 就是 Java 的 string。 Java 的 string 你是不能够改变它里面的值的，你每次你去做了一个 Java string 之后，你只能够去做另外一个 Java string 出来，你没有去办法去改变说这个 string 里面的第二个 character 我要把它从 A 变成是 B， 没有办法。所以这个就是一个 immutable 的 data structure， 只是 Java 所有其他的这一种data collection 啊 ，collection 的这个 API 的话，基本上通通都是 mutable 啊，所以它的 ArrayList 啊、HashMap 啦、这些，通通都是 mutable。在 Scala 里面的话呢，它同时有 mutable 跟 immutable 的这些 collection。那 immutable 的 collection 的好处就是说，我同时啊，如果有多个 thread 要来 access 我这个 list 的时候嘞，我们是不需要做任何的 synchronization 啊。我们前一堂这个 keynote 那时候他也有讲说，这一种当你有很多 thread 进来的时候啊，这个synchronization 就变得非常重要啊。可是因为它是 immutable 的 data structure， 所以它不会被改变的情况之下，我们对这个 collection 是不需要做任何的 synchronization， 所有的人都可以来读它。当所有人都可以来读它的时候，我们整个系统的 throughput 就会增加了啊。Scala 它是一个 strongly typed 的 language， 这个我觉得是蛮重要的。其实 Java 本身就是一个 typed 的 language 啊，那 Scala 呢，它有一个更好的一个 type system， 它可以做到一些更高阶的事情。不过今天我们没有办法有足够时间来介绍。不过基本上它有一个很好的 type system， 然后它的 syntax 其实跟 Java 类似，我们可以来看一下。这个是我是在这个 IntelliJ 的 IDE 里面的，这是 IntelliJ 它有一个这个feature， 它这个叫做 Scala 的 worksheet， 所以我们可以直接在这里打 Scala 的这个语法，然后在右手边呢，就它的 evaluate 出来的结果就会出现了。那除了这个之外 ，Scala 其实它本身也有一个 REPL 类似像是
Ruby 的 repo 啊，或者 Python 的 repo 一样，你就可以直接在这个 repo 里面打程式，它就会出现，它的结果就会显现出来。所以首先第一个，我们这里有一个 val i 等于123，这里就是 Scala 用这种方式来 declare 一个 immutable 的 variable， 哦 ，val 是 immutable， 所以这个 i 当我 assign 成为给它123之后，它就不能够被改变了，这就有点像是 Java 的 final 一样哦。所以如果下面我要 reassign i 等于456的时候，我们就看到这个 compiler 哦，红色的线在下面 ，compiler 就不允许我们做这件事情了。所以这个就是我们所 prefer 的，我们希望我们整个程式里面都是 val， 都没有 var 哦。那不过底下还是有一个 var 的话，假设这个是一个 hello 的时候，当然我可以 reassign 它成为 world 啊。大家可以看到说，第一个我们这后面都没有 semicolon， 都没有分号啊。Scala 我觉得在这一方面是比较好，因为他认为这个compiler 他可以做的事情，他就帮你做了。所以基本上，它对它来讲，一个 carriage return 就是一个分号哦。所以当我们一有打 carriage return， 它就认为你有打分号，你就不用打分号了。再来，我们也没有看得到它有什么 type， 因为它可以 infer 说123是一个 int， 所以它这个 i 就是一个 int。你也可以这样写，你也可以写说 i 是一个 int， 你可以写出来说 i 是一个 int， 不过你也可以不用写。那同样的 s 也是一样，它 infer s as 一个 string 啊。这个 add 呢是 Scala 的方式来 declare 这个一个 function， 在 function 里面就是它 take x 一个 parameter， y 是一个 parameter， 都是 int， 然后 return int， 然后基本上它的 implementation 就是 x 加 y。在 Scala 里面你不需要有 return 这个 keyword， 因为对它来讲最后一个 expression 就是你要 return 的东西。然后如果你是 single 的 statement， 你也不需要这个大括号 curly braces。底下的这个 add 是它另外一种用 lambda 的方式来 define 一个 function 啊，所以其实它这个语法跟这个现在 Java 8的这个 lambda 就蛮像的。它这里的话也是一样 ，add 它是一个 function takes 两个 integer 的这个 argument return 一个 integer， implementation 是 x 乘implementation 是implementation 是 x 加 y， 然后这个是这个它的 parameter 的 list， 所以这里基本上就是它的 lambda 的这个 declaration。在 Scala 里面，它有所谓的 case class， 它 case class 的话呢，其实跟我们的 Java 的这个 class 其实是类似的，只是说它帮你做了很多事情。以 case class， 我们这里有 declare 说它有 name 跟这个age 的时候呢，它基本上就会把 name 的 getter 啦 age 的 getter 啦里面的 toString 啦 equals 啦 hashcode 它通通都帮你 override 掉，所以这你 都不用写哦。所以你只要你要 new 它的话，就是说 person water 18，它就 new 了一个 person 出来。OK， 它也有另外一个 construct 叫做 case object。那 case object 的话呢，其实你可以把它看成就是我们在 Java 里面时常用的这个 singleton 的 object。Case object 的话呢，意思就是说，在我整个这个 JVM 的 process 里面，就只有这一个 instance， 名词就叫做 person service。OK， 所以这个 case object 就蛮适合用来做我们在 Java 会用 singleton 所做的一些事情，比方说像是services。所以在这里的话，我们就有一个 get person 的这个 method， 然后它基本上就是 return 一个新的 person 进回来。所以这个就是 quota 的方式啊。所以我想这个 Scala 的语法我们就先介绍到这里，我们没有太多的时间。好，那接下来我们大概来讲一下什么是 Scala.js 啊。Scala.js 呢，其实顾名思义就是说它能够拿这个 Scala 的一个 program， 然后它把它 compile 成为 JavaScript， 然后可以 run 在所有你可以 run JavaScript 的地方啊，我们刚有提到 browser 啦 ，Node.js 啦，任何可以 run 这个 JavaScript 的地方，所以它的比较重要的一点就是说它支援 complete Java 的 syntax， 不 Scala 的 syntax， 所以 Scala 里面事实上 Scala 的 syntax 算是比较复杂一些哦，可是它可以支援所有的这个 Scala 的 syntax。
然后它也有非常好的这种 JavaScript 到这个Scala 的 interoperability， 意思也就是说，我可以很容易的在这个 Scala JS 的 program 里面去 call JavaScript 的 library， 同样的 JavaScript 也可以很容易的来 call 到我用 Scala 写的这个 library， 好，所以中间的 interoperability 是相当的好。然后它 compile 出来的速度呢，跟 JavaScript 是几乎是差不多的啊。有人说，因为它有一些 construct 是在我们一般用手写的 JavaScript 的时候不会去这样写的，所以有人说它在某一些 benchmark 上面，它甚至于还超过手写的这个 JavaScript。不过这个真实性我还需要再去这个 verify 一下。不过基本上它的速度是还不错。那它所 compile 出来的 JavaScript 的 file size 呢，算是还 OK 可以接受的哦。尤其是经过它里面有 integrate 那个 Google 的那个 Clojure 的 compiler 哦，所以 Google Clojure compiler 的话是蛮厉害的，就是说它是一个 whole world 的 compiler， 它能够知道说你这个时候所有的会使用这个。会在我这个 program 会使用的所有的 library， 所以它会把它抓进来之后，对所有的这个你所会用到这些 function 做一些 dependency 的这种 checking 啊什么的，所以它基本上做出来的这个 JavaScript 的 library size 是相当的小哦。然后当然的最主要就是说在 Scala JS 里面，我们是可以 call 所有的 JavaScript 的 function， 可是我们知道 JavaScript 是没有 type 的啊，所以我们也可以去为这个一些比较受欢迎的 JavaScript 或者你自己所写的 JavaScript 的 library 呢，你来用 Scala JS 来对它做一个 wrapping 的动作，对它做一个包装哦。你有一个这个 TypeSafe 的 wrapper 之后呢，我们再去 call 这些 wrapper 的时候，它就可以是 TypeSafe 哦。那我们知道 TypeSafety 呢，对我们在写程式来讲是非常的重要哦，因为这是我个人的感觉了，没有 type safety 的时候，我就觉得说这个写程式写起来就比较没有安全感哦。那个我们等一下可以来看到它的一些 type safety。然后最后呢，就是事实上有一些 Scala 的 library 哦，现在外面也越来越多一些 Scala 的 library， 它同时能够在 Scala JS 跟 Scala 上面都可以跑哦，我们叫做这个cross 的这个 library， 它通通都可以跑。所以这个我们有几个这个为什么我们觉得说这个在JavaScript 上面，在 browser 上面我们也用这个 Scala JS 是比较好的，最主要有这几点，就是说我们有 code completion 啊，我们知道说这个，当然现在外面有一些相当不错的这种 Scala 的 editor 啊，不 JavaScript 的 editor， 可是它都没有办法做到比较好的这种 code completion， 或者是一些 refactoring， 尤其是 renaming。我们在要做 JavaScript， 你要做 renaming 的时候，你只能够做 search and replace 哦，或者是一些 compile time 的 error。我们可以来大概看一下。这个是一个这个很简单的这个Scala JS 的这个 program 哦，它基本上就是我们这里有写说 JS export annotation 的话呢，就跟这 compiler 讲说，以后我在 JavaScript 里面我需要能够用到这个 function， OK， 所以基本上这个我们透过 JS export 呢，我们在 JavaScript 里面就可以 call back 到这个Scala JS 的 function。然后在这里的话呢，就是说这个就是它的 main entry point 啊， main entry point。 那 entry point 这边我们就说，哎，它会 pass 给我们一个 DOM 啊，一个 browser 里头的 DOM， 然后接下来基本上我们就是来 call 一个这种 function 来 populate 这个 DOM。 我们先来讲一下这个call completion 好了，比方说像是它这个 DOM 的话，我们一按我们就可以看到说，哎，我对这个 DOM 里面它有哪一些 object 我可以使用的，有哪一些这个class 我可以使用的。这个而且这个是很准确的，这不像是一般这种我们在用 JavaScript 的 editor 哦，它没有办法很准确的来抓到这个它的所有的 class。 在因为它是 type 的 language， 所以它基本上所有的这种我们所需要的这个所需要的一些 method， 不管 method 也好 ，class 也好，它都可以很清楚的能够抓到。再来的话，就是以 type safety 来讲哦，
比方说像是我们这边从外面 pass 进来的时候，我们本来是说这个是一个 dump 一个 element 啊、哦，可是如果我们把它改成是 node 的话，我们知道说 node 基本上是 element 的这个 parent class super class， 所以我们说如果是 node 的话呢，我们在这里就已经可以看到这个 compiler 就不让它过了，因为底下这个 rx test 它接受的是一个 element 而不是一个 node， OK。所以这样子的话，我们就是它 compiler 就可以帮我们做这种 checking 的时候，我们就不需要去做这种 checking。好，那我们这个其实我们现在可以大概来看一下说，我们到下一个 slide 好了。所以基本上我们它是因为它是一个 strong type 的 language， 所以我们可以让 compiler do 很多这种 hard work。 那这种呢其实很多时候啊，这个尤其在 JavaScript 里面哦，你有这种 type checking， 在 compiler 会帮我们做 type checking 的时候，我们这个我们这个 JavaScript 的程式在 browser 里头跑的时候就比较不会出错哦，比较不会有那种什么 undefined not a function 这种 error 出现。所以它这个 safety 的话呢，不仅仅是在 client server side， 它在 client side 的课我们刚刚有讲过，就是它都会有啊。再来就是 remote API call， 我们在 call API 的时候，我们也可以做到有 type safety。Browser 的 dump 可以有这个 type safety， 甚至于 CSS 我们也可以做到 type safety。这个等一下有时间的话，我们可以介绍一下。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说，那什么叫做在这个remote 的 API call 呢，我们也可以有这个 type safety。我们先来看这个 RS test， 其实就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这种JavaScript 的 function。我们在这里面得到的一个 content 之后，我们做一个 append child 的动作，然后这个就是一个类似像是在 Scala JS 里面我们来 declare 这个一个 dump 的 structure 啊，有点像是一个 dump 的这一种DSL 一样。所以我们这有一个 div 里面有一个 h1， 我们说 hello， 所以我们可以来跑一下好了。等我一下。我弄到这个，这要出来。好，这个就是我们刚才这个 test dev 的这个browser page 啊，它这里面就是很简单，我们就 show 一个 hello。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说，如果因为这个它基本上 support 整个这一种Scala 的语法哦，所以我们这里可以有一个unordered list， 对不对 ？UL， 那里面也许我就可以说，我们要一到十呢，我们可以去做一个 mapping 的动作啊、嗯，然后这里面就是我们可以有一个 li， 里面有 i，OK、okay。那这样子的话嘞，我们把它 save 下来 ，OK。我需要做 build，sorry。那这个 building 的话是Scala JS 的话其实会比较久一些啊、哦。可是我觉得如果你能够它这个做了几次之后，它的速度就会变蛮快。做几次之后，大概一次大概一两秒钟就可以了。哎 ，What's going on？哎，这我们先不要管，我们没有时间了、哦。我们先来看一下后面的那个我们有说这个 API call 的部分。事实上呢，我们这个整个 project 里面呢、哦，我们整个 project 里面，我们是把它分为三个 sub project。有一个 project 叫做 JS 哦，就用来专门写 JavaScript 的这个。用来写 compile to JavaScript 的 source code， 一个是 JVM、哦、compile to JVM 的 Scala 的 source code， 另外有一个叫做 shared， shared 的话就是这一种
两边都可以用的，我们把它称之为 share。 那在 share 里面呢，我们有一个这个test service， 这就是我们用来做这个 remote API。 我们有一个，你可以把 trait 看成是Java 的这个 interface， 所以我们在这里有一个叫做 echo message 的这个 API。 所以你给我一个 echo message 呢，我就会 echo 一个这个你所传过来的 message 回来。事实上它是把它包在一个 future 里面。所以这个基本上我们就可以用这个东西，我们可以在 client side 来 call 这个 API， 然后 server side 就会return 这东西。我们大概来看一下 server 的 implementation 是什么。在 server side 的话呢，这是我们在 server side 用这个有一个 Scala 上面有一个 library 叫做 HTTP4S 啊，做一个很简单的这个 web server。 那这个就是它 server side 的 implementation 哦。你丢一个 message 过来给我，我就包一个，我就把这 message 包在一个 future 里面 return 回去给你，就是这么简单哦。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是它的执行又是怎么样子。所以刚才在，所以我们这个 echo test 呢，它基本上就会去这个去 echo 一个这个 hello world 的这个 message。 我们把这个 echo test 给加进来，那现在后面就应该会它会 compile。OK， 所以再跑一次，这我不知道你们下面有没有看到，这是 Hello World， 这是要 echo 回来的东西哦。所以我们基本上可以很容易的，就是可以来做这些 API 的 call。 那当然这些 API 的 call 呢，我们刚才有讲过，它是有 type safety 的，所以说如果我们在这里这个 test service 来，如果我们在这里我们改变了它这个 API 的名字哦。也许我们把它不是 echo message， 我们把它改为是 echo 的时候，在这个server side 这一边，这个 test service 的 import 它就不会让我过了，因为我是叫做 echo message， 所以我也不需要把这改成是 echo。 那在client 这一边呢，也是一样 ，compiler 也会跟我讲说，这个是错误的，所以我们也必须要把它改成是 echo 才行，这样 compiler 才会让我们过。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在写这种程式的时候 ，client server 的程式的时候呢，你要修改，你要做任何的 refactoring 的话，因为我们有这种 type safety， 所以它我们可以很容易的就可以得到。就可以得到这些 compiler 带给我们的好处哦。好，那当然我们要能够做 universal 的这个 Scala 呢，最主要的就是我们需要能够做到 code reuse 啊。那 code reuse 呢，其实它有各种不同的这一种层级了。那我们先从这个先从这个 application 我们自己写的 application 的 code reuse 来看。这个我们来看一下 validation 好了。我是怕时间不够。我们这里在这个我们刚刚有讲过，在这个 share 的这个 project 里面，我们有一个这个 validator 那 validator 呢，它基本上就是我利用 Scala 呢来写一个这种类似像 validator 的 framework。 那这里像比方说像这里我有一个 non-empty 的 validator， 这 validator 它的 type 是你给我一个 string， 我会 return 给你一个 validated null。 这个的意思呢，其实就是你可以把它看成说，我会给你一个这个 string 是 valid， 还是如果不是 valid 的话，它会把这个 error 传回来给你所以 non-empty 的话呢，其实它这个就是检查这个 string 是不是 empty 而已。我们有写一个 regular expression 的 validator， 你给它 regular expression， 它会回来一个 validator 给你。然后 according to 这个 regular expression， 它会去做一些 checking
那这个 number 的 validator 其实就是用这个 regular expression 的 validator 来做确定说你输入的这个 string 里面都是 number。max length 的话呢，就是来确定说我们这一个输入的这个 string 呢，它的长度不能够大于你所 assign 的长度。所以假设我们有一个这个 validator 这个 framework， 那我们可以写一个这个 unit test 啊、哦，我们可以写一个这个 unit test 呢来 test。这个东西只是这个，所以这个 unit test 我们可以看到说，像是我在 assert 说 non empty 的 validator， 这个你给它 A B C 的话，它就是 valid， 可是如果你给它 empty string 的话，它就是 invalid， 或者是 number 也是一样啊、哦。那甚至于说，我们这里面我们 validator 是用Scala 一些比较特殊的写法，所以我可以把两个 validator 加起来变成是另外一个 validator 啊、哦，其实它只是在做 function 的 composition 而已。然后所以这个 validator 呢，就是它必须要是 number， 同时它的这个长度必须要是小于3才可以。所以这里也是一样，我们可以用 unit test 来做测试。那这比较特殊的地方呢，就是说如果我们在做 test 的话，Sorry， 我们后面刚刚有像你看这个测试它就通过了，只是这上面过的时候呢，这里是第一个过的是在 JVM 上面的 unit test， 然后底下过的那个事实上它是在一个 JavaScript 的 engine、在这里的话是那个 Rhino、就是我们 Java 里面都有附的那个 Rhino JavaScript engine， 它也在 JavaScript engine 上面，它也去做了一个 unit test， 然后它也通过了、所以当我们在做这 unit test 的时候，我同时就可以在 JVM 上头跟在 JavaScript 的 engine 上面同时做这个 unit test。所以这个 code reuse， 这个 code reuse， 我们除了 application 本身的 code reuse 之外，当然我们有很多其他的东西都可以做 code reuse。以 JavaScript 的 library 来讲，一般像我们 jQuery 啦，或者是这个 AngularJS 啦，我们都可以用哦，在这个里面都没有问题。或者是我们也可以把它包起来哦。那一些比较 popular 的 library 嘞，这个现在已经有人用这个用这个 Scala 的这个 wrapper 把这些比较 popular 的 JavaScript library 给包起来，比方说像是 React、Facebook 的 React 有一个 project 把它包起来，或者是 jQuery 也是一样、有一个 jQuery 的 facade 把这个、jQuery 的 library 包起来。所以这个的好处就是我们有 type safety。 那除了这些之外呢，另外还有一些这个 library， 比方说像是、这个Scala based 的 library 哦 ，Scala async 啦 ，Monaco 啦，这个 Shapeless 啦，这都是 Scala based 的 library， 它都可以用在 Scala 的 project 里面，也可以用在 Scala JS 的 project 里面。那另外有一除了这些之外呢，还有这是专门为这个为 Scala JS 跟 Scala 所写。这上面的是因为它是在用 Scala macro 写的，那 Scala macro 写的任何的 library 在两边都可以用哦。然后下面这个是 cross project 的 library， 意思就是说它本来在写的时候就是 for Scala 跟 Scala JS， 所以这里有这些 library， 我们可以接下来我们就看一下这个各种不同的demo， 各种不同的 example 在使用这些 library 的。最近啊，这个我们来看一下 React。React 这个 Facebook 的这个 JavaScript 的这个library 是蛮红的、所以我们基本上这个就是用 React 那个 Scala JS 的 React 来做一些 demo。时间不多，我们直接跳一下好了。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好吧，我们先看一下 timer 这个 example 呢，其实是在 Facebook 上面呢、它本身就有的这个 demo。 那这个 timer 的话，我们可以来看到说它基本上就是我们在这里面 declare 这个，大家也许会比较熟悉一些，就是React 的 component 我可以说它的 initial state 是什么啦， render 啊，它的 component demount， 这就有点像是这个 React 里面 component demount 的时候我要做一些这个它的 event handler 或者是 component will unmount 的时候你要做一些什么事情。那基本上呢，我们在这里就是
它后面有一个 timer 一直会动，然后动的时候呢，它就会去 update 这个update 这个browser。是怎么回事？太好了。我的刚 ID 当掉，等我一下。SBT 是这个是 Scala 的一个这个 build tool 哦。那这个其实我们这个一个 project 里面，它就可以，你可以去 set up， 还有各种不同的这个 sub project 来这个所以我们就这个 Universal Scala 的话，就是利用这个它利用它这个特性，我同时能够 set up 一个 sub project 是 compile to JavaScript 啊，一个 sub project 是 compile to Scala。我先要把我后端的。我后端的那个server 先起起来。我再要它 build。不会吧，连这个也没了。哦，这是刚才的那个有做出来一到十，我不知道为什么刚才没有跑出来。Oops， 这还没有 compile 过。好吧，他一直要我们看这个。我们时间不多，我们刚才讲的这个，我们先跳过去。我觉得我们看一些比较重要的。OK， 这个是这个我们在 React 里面，我们也看到时常看到一些 To Do 的这个To do 的 example， 我们先来跑一下这个 To do。我们有先前有讲过说 Scala 它也比较 prefer 所谓的 immutable 的 data structure 哦。那有一些时候呢，我们对这个当然我们在 server side 我们有 immutable data structure 是很好的，因为我们有很多的 thread， 可是在 client side 你说 browser 我只有一个 thread 的话，我干嘛需要 immutable 的 data structure？ 可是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我觉得在 browser side 事实上你有 immutable data structure 也不见得是不好的事情哦。这里是一个to do 的这个 example， 那当然就是你打一些东西进去，然后就把它加到你这个 to do 的 list 里面去，所以这个是没有什么啊，只是说，因为这里面我们存的呢都是React 里面所谓的 state 啊，你去修改 state， 然后你的这个 UI 才会改变，这个是 React 本身的一个特性啊。所以我们这个 state 如果它是这个Scala 它的所谓的 immutable 的 data structure 的话，那我很容易的就可以做到一件事情，就是我可以做 undo， 我可以 go back in time。OK， 我就可以很容易的，因为我把这些 state 我通通存下来了，所以我就可以很容易的，我就可以 go back in time 做 undo 的这个动作啊。那这个嘞，我们除了可以做 undo 之外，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啊，就说我们的
undo 的做法其实很单纯，就是说我把它所有的 state 我在 render 的时候呢，我都把它先把它 save 下来，然后当我在按这个 undo 的这个 go back in time 的时候，这个按这个 button 的时候呢，我就把我原先存起来的这个 state 再把它 set state 回去的时候，它整个 UI 就改变了。那我们最后我们有另外一个这个 to do 来，它的动作是这个样子。因为我在想说，我们这个 state 既然它是 immutable 的话，然后我就把这个整个 state 都送回到 server side。我送回到 server side 之后，它有一些地方我们就可以做一些动作，比方说像是我可以把这个 state 传到另外一个所谓的 monitoring 的这个 web application 上面去，所以它可以 monitor 另外一个人他在他自己的 browser 里面做一些什么事情，或者是我们也可以在 server side 把这些 state 呢抓下来，我透过这个一个 Kafka 的 producer 把它丢到一个 Kafka 的 queue 里头去啊。所以这个我们最后一个这个 demo 做的事情就是这一个，我们来看一下。所以这个我们再 refresh 一下。好，那这个基本上就是这个是我们那个要 monitor 的那个 browser， 我要把它拉出来一下。这真的是摩菲定律，每次一定会出错。好，所以我们在这里打这个我们在这个自己的 application 上面打的时候，它的这些 state 每个 keystroke 每个我这个 to do list 里面有的东西，它通通送到 server 再把它的 result push 回来到另外一个 browser 上头来。 OK， 所以我们这样子的话，我们就可以做这个 monitoring 了。那除了这个之外呢，所以你可以看到所有的 keystroke 它通通过去，然后它当然我再把它 delete 掉的时候，它这边也会 delete 掉。除了这个之外呢，我们也把我们刚才那个，哦，那个 Kafka 那个已经掉下来了。不过基本上呢，我们也可以把这个东西透过这个我们可以看一下程式好了。我们在 server side 透过这个 Kafka 的 stream 啊，也可以把它刚才送上来所有的 state 呢，都丢到这个 Kafka 的 queue 上头去。所以在这个 HTTP 的 browser server 这一边，所以我们 HTTP 的 server 这一边 ，for 刚才那个，我们就 implement 了两个不同的 service， 一个叫做 submit state， 一个叫做 retrieve state。那 submit state 的话呢，就是说，我 server 收到了这个 state 之后，我就把这个。我就是这个就是client side 用这个 API 来把这个 state submit 给我，所以 submit 给我之后，我就把这 state 放到一个这个 publish subject。这 publish subject 其实是一个event bus 啊，在 server side 的 event bus。我把这个 state 放到这个 state 里面去，同时我也把这个 state 呢丢到一个 Kafka 的 queue 里头去。然后这 retrieve state 的话，就是我刚才另外一个这个 monitoring 的这个 web application 呢，它就会来 call 这个 API， 然后它就会把刚才所丢进来的这个 state 它把它 retrieve 回去。所以这样子的话，我们刚才的那个刚才的这个 monitoring 的这个 application 就可以 work。好，那个所以这个我们刚才来看，我们刚才看到的那个地方呢，其实是在
是在这里哦。我们这个如果它是 monitoring 的话，我们这边就会发一个 API 的 request 出去，它要 retrieve 这个 state。然后如果是一般的不是 monitoring 的话，它就会发一个 API， 它会去 submit state。OK， 不好意思，我今天这个我不知道这东西有点问题，所以浪费了一些时间。好，那我想这个就是我今天的这个presentation。那我这后面呢，这里有一个 QR code， 大家可以 scan 一下。这 QR code 就是我这个 slide 的 QR code。那这上面我刚才所秀的 example， 或者是我刚才没有秀到的 example 呢，通通都会在这个 GitHub 的这个 repository 里面，所以欢迎大家去把它 download 下来试一下。那我想我们时间可能不多，不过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是，请说。第一个，您那个这 universal 是它原本就提供的一个框架，还是您这边所 create？ 就是这个音架是已经有一个 public 版本，还是说你自己去创建的 ？OK， 这些框架其实都是我们组起来的哦， okay. 就是我们里面会用一些不同的 library 啊、做 RPC 的 library 啦，这个在 client side show 这个 DOM 啊，这些 library 都是各种不同的 Scala 的 open source 组合起来的。OK， 那第二个问题就是，像 Node 这就是以 JavaScript 的 isomorphic 来讲的话，它是在 server side debug 也是用 JavaScript， 在 client side 也用 JavaScript。那在对你刚才提到的这个 universal Scala 的话，它有没有类似的机制？因为我真的就是在遇过，就是你把 Scala compile 成 JavaScript 之后，到时候出错了，可是我会就不知道说。到底是我 Scala 写错，还是我 JavaScript 它 compiler 有问题？那您在这 debug 上面，它有没有办法做到像 JavaScript Node.js 那样子的一个 debug 的一个方式？谢谢。OK， 应该这么说，就是你刚才说的，如果 compiler 有问题的话，你根本不能跑啊、哦。所以是，如果是 compiler 有问题，一定就要想办法把它 compiler 过才行啊、哦。那如果说在这个Scala side 或者是在 JavaScript 那边出错的话，那事实上 Scala 这个Scala JS 它有 generate 出来所谓的这个 source map， 所以你可以直接在这个 Chrome 里面就可以 debug 这个 Scala JS 的程式，对，它会 mapping 过去，所以你看到错的时候看到的事实上是 Scala 的那个 source code， 而不是 JavaScript 的 source code。 还有没有什么其他问题？哎，是。想请教一下，那既然如此的话，因为毕竟它跟 JavaScript 还是有一点差异性。那你今天提到它很多优点，那什么样子的网站类型会比较适合用？您今天介绍的这个来去做试做呢 ？OK， 其实这个基本上就是我们所谓的 single page 的 application 啊，所以一般你在 JavaScript 里面，你可以觉得说适合用。Single page application 来做的这个网站，其实这个都非常合适。还有没有什么其他问题？不好意思，因为时间到了，然后我们这边再次掌声，谢谢我们的张伟修先生，谢谢。嗯，谢谢。